哦，好久不见，县长！今天是个很特别的日子不 <laughs> 布你尼亚说，牙医特意做了很多菜。嗯，好香！好、哦、看，有这么多好吃的，要不……啊，嗯，皮安呢？啊。 牙牙医，别误会，我是来帮忙的。那帮我洗碗吧。啊，好。<laughs> 嗯，不过，先把这个放下。你，你是不是故意告诉我的？是笨蛋 Kiana 自己要来偷看的。哼 <laughs>，来，饿了吧？谢谢牙医。 啊、uh, 啊！那个，好了，肚子饿了吧？吃蛋糕吧。嘿嘿，我就知道牙医最好了。啊，嗯，牙医，留给舰长的还够吗？放心，我做了很多菜呢。弗、啊、罗尼亚已经留好了舰长的那份。这可是周年庆典，为了舰长。 我们每个人当然都做好万全准备了，舰长，一定要来参加啊！